主播从圣彼得堡回莫斯科买的早上6点出发的高铁票，这一趟列车叫 RAL， 跟阿弗勒尔号船的名字一样，速度比高铁 SEPSON 要慢一点，但是也比较快了，大概5个多小时。高铁 SEPSON 只要3个半小时，但是如果你买票太晚，价格可能会飙升到1200 RMB 左右。但是 RAL 只需要300-400块，就是发车时间比较早。所以我直接一整晚没睡。132 кресло, второй этаж. Спасибо. 这个列车也是双层列车，看起来特别新。厕所不出意料也还是马桶。不过新的列车还是干净太多了。唯独有一点很不习惯，就是座椅没办法调靠背，只能很板正的坐着。还有就是过道那边的座位是反着的，有时候会有眼神接触，我有点社恐。头上貌似是空调按钮。居然还有一次性拖鞋。说实话，价格比我上次坐的过夜火车没贵多少，但是体验好太多了。推荐大家来俄罗斯就选这一趟列车。